大家好，欢迎收看大问题节目，我是主持人机器人夏先生1号。本期要探讨的大问题是：理科生完全就是理中客的吗？明年高考结束了，同学们上大学都要面临选什么专业更好的问题。当然了，我们都知道这个社会上都普遍默认一种学科鄙视链，就是说学理科就是比学文科更好。当然了，人家张雪峰老师也有理由说的，就是理科比文科更好是因为理科生毕业以后挣得多对吧？你学个计算机，学个数学，肯定比学什么哲学新闻挣得多，对不对？这一点我们承认，就是理科生比文科生更有钱我们认了。但是呢，下面一点我们就不能忍了，就说这个学科鄙视链它还不单单体现在理科生比文科生更有钱，而且还体现在理科生比文科生更懂。前2年流行一个词呢，叫做文傻就是文科生的文，傻子的傻叫文傻，就说一种典型的文科生思维就很傻，因为有很多的思维偏误当然，我们今天节目里面讲的文科生思维倒不一定就是学文科的人都会有的思维偏误而是一种缺乏科学思维训练的文科生可能会有的一种典型的思维定式。那这种所谓的文科生思维的典型表现就是：第一，抛开事实不谈；第二，夹带私货；第三，屁股决定脑袋。就说这个文科生在说个什么事呢？他都不是在谈事情本身是什么样，不是在追求真相，而是价值先行。他们说事呢，其实都是在感叹好不好、美不美、你们爱不爱我。这个文科生看似是在谈论事实问题其实都是夹带了个人的价值偏好的。你跟文科生讨论任何问题他们最终都能聊成你的屁股在哪的问题。反正就是不能做到就事论事比如说呢，大规模统计发现男性的力气比女性更大，这就是个事实问题嘛，没有任何价值判断在里面当然你可以批评我的这个统计得出的结论不对其实女性的力气更大，这都没问题。我们可以就事论事的摆事实讲道理。如果双方都是理性、中立、客观的话，那么对于这个事实问题的争论不会超过5步就能达成共识。同理呢，对于其他事实问题的争论比如说这个转基因食品是否有害健康比如说这个全球是否在变暖对于这些事实问题只要我们秉持着理中客的态度，我们很快就能达成共识。但是呢，一旦文科生掺和进来这个讨论这个文科生还没搞清楚什么状况人家上来就直接问你是不是性别歧视你是不是收了人家美国人的钱呢？你的屁股歪了吧？快说你的屁股是不是歪了？那要这样的话，这个问题就会变得没完没了了。因为你要聊屁股的事儿的话，这也能聊到天荒地老，都聊不出什么头绪文科生只讲好恶不讲事实，满脑子阴谋论。文科生不能做到理性、中立、客观的看待事情，原因在于文科生思维没能做到区分事实和价值。文科生分不清楚事情本身是什么样和他希望事情是什么样的，这完全就是两码事儿。文科生总是把自己希望怎么样的问题自己骗自己以后就当成了世界就是什么样的问题。那这种典型的思维偏误叫做 wishful thinking 翻译叫做一厢情愿或者叫做愿望思维。比如说呢，你追求你们班的女神阿丽你也希望阿丽能够答应你的追求，这是美好的愿望。但是呢，人家阿丽已经明确拒绝你了明确说了我不喜欢你，别每天在我宿舍楼下给我送饭了。但是呢，你却不愿意相信这个，以至于发展成你相信阿丽其实是喜欢你的她只是害羞，她的内心深处是想要和我在一起的，她只是在考验我。于是你明天继续去她宿舍楼下堵她。这是文科生思维在生活方面的体现那如果要放到知识领域呢，那就更显得理科生思维和文科生思维高下立判了我们这里讲的理科生思维也就是我们通常说的科学思维，或者叫做批判性思维 critical thinking。这个科学思维要求理科生在做科研的时候要做到价值无涉 value free， 也就是在研究事实问题的时候要做到理中客，排除价值因素的干扰。所以呢，这个理科生之间很快就能达成共识，然后在此基础之上再进行进一步的研究，于是呢，科学就能不断发展进步但是呢，文科生思维他就做不到理中客，讨论问题的时候呢，夹带了太多价值因素在里面。所以就像之前说的嘛，你要聊屁股的事儿的话，你这能聊到天荒地老都聊不出什么头绪所以呢，文科它就不像理科那样具有累进性。比如说什么哲学伦理学文艺理论成天都在讨论什么是真，什么是善，什么是美。我们今天对这些文科问题的讨论水平你说比柏拉图、孔子那个轴心时代水平要高出多少呢？没高出多少甚至可以说还不如那个时代呢，对吧？这个哲学系呢，还经常拿这个事儿呢引以为傲，说这些哲学大问题从柏拉图那个时代就已经提出来了。但是这另一方面也说明这2000年来你们哲学没怎么发展这也是为什么理科比起文科会更有专业壁垒的原因。理科生的活呢，文科生干不了；文科生的活呢，谁都能干。这就是因为理科一直在累进但没能做到价值无涉的文科呢，还在争论2000年前的问题呢。这也是为什么一个文科博士的论文题目放到知乎上，连初中生水平的人都敢跟他杠。但是你把一篇物理学博士的论文放到网上，你看看有没有人敢跟他杠？
好，我们说回来啊，前面一通开题呢，主要是介绍了理科生为什么比文科生更懂，因为理科生看待事情的时候呢，做到了价值无涉，做到了理中客，而文科生看待问题呢，总是夹带着价值因素。当然啊，再说一遍啊，今天我们说的文科生或者理科生，说的都是一种思维啊，而不是在说身份啊。这个很多身份上的理科生呢，其实也很难摆脱文科生思维啊，就是假装理中客，其实是夹带私货的。我们今天节目里面说的理科生思维啊，也就是科学思维，要求我们训练自己要区分好事实和价值，在探讨事实问题的时候呢，要撇除价值因素的干扰，做到实事求是，并且呢，我们通过训练啊，是能够做到价值无涉的，科学是能够做到价值无涉的。那本期大问题的争议点是，文科生就反问了，是啊，我们文科生思维啊，确实是夹带私货的，这点我们改不了的。但是问题在于啊，你们理科生就能改得了吗？你们理科生真的能够做到完全的理中客吗？在你们表面理中客的外衣下，真的就没有夹带任何价值因素在里面吗？科学真的能够做到价值无涉吗？你们搞科研真的能够做到完全客观吗？为了回答这个大问题，本期节目将会有4个派别来参与讨论，他们分别是完全客观派、过程客观派、标准客观派以及不客观派。当然了，每介绍一个派别，我们同时也会分享其他派别对这个派别的批评，最终你来评一评，究竟哪个派别的看法更有道理。好，接下来进入会议正片，首先我们有请完全客观派出场。面对文科生的质疑，科学真的能做到完全的理中客吗？完全客观派会坚定的回答，是的，科学就是完全理性、中立、客观的。其实啊，我们不妨做这么一个思想实验啊，就能把问题看清楚了。就是假定啊，有一个刺客穿越回到了16世纪的英国，把20岁的莎士比亚给刺杀了，那么这个世界上啊，就不会再有哈姆雷特了。但是呢，如果这个刺客穿越回去杀死的是20岁的牛顿，放心好了，这个世界上还会有其他的马顿啊、杨顿啊，提出一样的万有引力定律，一模一样啊，用了这个符号可能有区别啊，但是必然是一模一样的平方反比有心力。这个思想实验就是想说明呢，文艺创作这种文科的东西啊是夹带私货的，它脱离不了个人的独特的情感经历。但是科学知识的得出，那就没有任何私货了，是价值无涉的。无论你是牛顿、杨顿还是马顿，只要你的观察、你的逻辑推理到位了，你发现的必然是同一种自然规律，对吧？我们经常听说历史上有一些科学规律的发现呢，是被同时代的2个人啊各自独立的发现的。比如说牛顿和莱布尼茨各自独立的发现了微积分的定律，达尔文和华莱士各自独立的发现了物种演化的规律。但是我们从来没听说过什么文艺作品，什么小说啊、戏剧啊，是被2个人各自独立的创作出来的，连情节和人物都是一样的，那这只可能是抄袭。所以呢，我们都说啊，科学知识啊是发现出来的，它不是发明创造出来的，对不对？那就像牛顿说的那样啊，他只是像一个无知的孩童一样，在真理的大海边上捡拾贝壳，对吧？牛顿并不是发明创造了贝壳，真理的大海客观存在在那儿，而科学发现呢，就是把大海中的贝壳啊给原封不动的给捡出来。所以呢，这个科学思维啊，要求我们要做到实事求是，这个世界上有什么咱就说什么，要撇除自己私人的价值判断。所以我们总说啊，科学啊是无功利的啊，这倒不是说搞科研不挣钱啊，而是说科学家搞科研的时候啊，不能有私心杂念，你不能说你希望发现什么样的科研成果，你就认为实验数据就应当是怎么样的。但是呢，这个文科生写文章的时候啊，通常都是价值先行啊，先假装跟你说一通啊，根据我的观察和我的推理，然后突然写着写着就变成啊这样才好哦，这就属于是夹带私货了嘛。苏格兰哲学家大卫休谟对这种夹带私货的行径啊就深恶痛绝。休谟说，作者在一个时期中是照着平常的推理方式进行的啊，确定了上帝的存在，或是对人事做出了一番议论。可是突然之间，我却大吃一惊的发现，我所遇到的不再是命题中通常的是与不是等联系词，而是没有一个命题不是由一个应该或一个不应该联系起来的。休谟就是哲学史上第一个明确提出事实和价值2分的哲学家。事实问题呢，是关于是不是的实然问题，而关于好不好啊、美不美啊、应不应该啊，是价值问题。这是2类完全不同的问题。我们从是不是推不出应不应当的啊，反过来也是啊，你不能因为你想象事情应当怎样，从而就认为事情实际上是怎样，否则就是我们之前说的 wishful thinking 了。休谟认为啊，人类的知识讨论的对象啊是事实问题，而不是价值问题。为什么呢？因为事实问题啊是有客观标准的，而价值问题没有客观标准。对事实问题而言啊，要么为真，要么为假，就是对了就是对了，错了就是错了，没有模棱两可的状态。它要么呢就是符合了逻辑之理，要么呢就是符合了经验之理啊，这就是著名的休谟之差。
休谟把人类的知识分成了2种，一种是关于观念的知识，也就是数学和逻辑的知识比如说2+3等于5，或者说如果 A 属于 B 且 B 属于 C， 那么 A 就必然属于 C。这个数理逻辑的知识呢，丁是丁，卯是卯，一点都不含糊2+3等于5这个数学知识甭说在地球上各个国家之间是普世的了，就算外星人来了，他也得跟咱考一样的数学卷子。那第2种知识呢，叫做关于事实的知识，因为它牵涉到经验对象呢，就是经验科学的也就是自然科学包括像物理学化学生物学社会科学等等等等也就是研究事物之间的因果关系的当然题外话，休谟对经验科学的置信度是有质疑的，因为归纳法是可能出错的，它的置信度不像数理逻辑那么高。但是呢，它比起价值问题，依然还是有客观的检验标准的，就是你去观察去做实验，就是拿实验数据说话嘛，它怎么着都是能在经验事件里面去验证的。但是呢，价值问题是没有客观标准的，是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的，完全取决于个人的主观的好恶。就好比说，到底是甜豆腐脑更好吃还是咸豆腐脑更好吃，这完全就没有什么客观标准。所以科学就不要去掺和那种没有客观标准的价值问题，只专注于研究有客观标准的事实问题。因此呢，不同的科学家之间就能本着理中客的精神达成科学共识了嘛，然后呢，就能站在前人的肩膀上不断发现新的科学规律了嘛。我们知道现在物理学的发展水平比起亚里士多德的物理学不知道高到哪里去了。我们明确的知道亚里士多德的物理学是错的，而现在的物理学是正确的，这说明科学一直在发展进步嘛。但是我们反观很多文科的学问呢就像我们开题时候说的那样，还搁那争论2000年前的问题呢，没完没了，争不出个头绪。你们争论那些所谓的大问题其实都在争屁股在哪的问题，本质上就是在争甜豆腐脑更好吃还是咸豆腐脑更好吃。别说争论2000年了，再过2000年你们还是在争同样的问题当然这个理中客派倒不是说我们的生活就完全无需面对价值问题了，而只是说呢，我们在认识世界的时候要把事实和价值分开，专注于事实问题，实事求是。这个价值问题它并不是没有意义而是没有认识论上的意义。你在生活中抒情娱乐谈恋爱这当然是价值有设的，但是你自己要知道这只是你在抒情，这不是知识。但是文科的知识呢，号称自己是知识，却没有做到价值无设，这也造成了很多文科里面有太多意识形态的东西就比如说你们搞文科的，一会儿又是西方哲学，一会儿又是东方哲学，一会儿又是左派社会学，一会儿又是右派社会学，这搞的就不是真学问吗？这是屁股学但是我们从来没听说过物理学还分什么东方物理学和西方物理学，什么资产阶级物理学和无产阶级物理学，没有对吧？全世界只有一种物理学，物理学是普世的。这就是因为理科做到了价值无设，理科是理中客的，所以就和屁股的事就没有关系了，咱就好好搞真学问就行了。德国社会学家马克思韦伯认为呢，如果把价值因素掺进学术研究中，那是非常邪恶的事情，是魔鬼的东西，是非常败坏学术道德的。韦伯在《以学术为志业》这篇演讲中，对有志加入学术圈的青年学者也就是对青椒们，韦伯说道，他只能要求自己做到知识上的诚实，认识到确定事实、确定逻辑和数学关系或文化价值的内在结构是一回事，而对于文化价值问题，对于在文化共同体和政治社团中应当如何行动，这些文化价值的个别内容的问题做出回答，则是另一回事。他必须明白，这是2个完全异质的问题。讲台不是先知和煽动家应该待的地方，对先知和煽动家应当这样说，到街上去向公众演说吧，也就是到能听到批评的地方去说话。而在课堂上，坐在学生面前，学生必须沉默，教师必须说话。学生为了自己的前程，必须听某位教师的课，而在课堂上又没有人能够批评教师。如果他不尽教师的职责，用自己的知识和科研经验去帮助学生，而是趁机渔利，向他们兜售自己的政治见解，我以为这是一种不负责任的做法。一名科学工作者，在他表明自己的价值判断之时，也就是对事实充分理解的终结之时，对吧？用我们今天的话说一个人的个人好恶就像是内裤一样，这内裤是什么颜色你自己知道就好。学生们来课堂上是跟你学知识的，结果你成天在课堂上秀自己的内裤，说我今天穿的是红色的内裤，那这样的人就是不合格的学者。这就是说呢，你加入学术圈搞学术不单单是你的专业知识过硬的问题，而是要训练出一种所谓的学术禁欲主义，就是你在做学术研究的时候你莫得感情，实事求是，要抛开个人好恶的价值因素的裹挟。把价值因素掺入科研的一个典型的案例就是社会达尔文主义。这个社会达尔文主义就是一帮文科生搞出来的伪科学，他们基于对达尔文演化论的错误理解，然后呢又把这种错误理解强行引入了人类社会治理里面，就说呢，你们看这个自然界呢是优胜劣汰弱肉强食的，所以呢我们人类社会也应当是优胜劣汰弱肉强食的。于是呢就开始搞优生学，搞种族主义，搞种族灭绝，打着科学的旗号干坏事儿，这就是事实和价值不分的后果。
所以韦伯才特别强调，在学术活动中要区分开事实和价值。当然如果你不是搞科研的，你也需要接受批判性思维的训练，它能够帮助我们做到实事求是的认识世界，形成一种科学世界观。它告诉我们，第一，这个世界是客观存在的，是不以人的意志和价值偏好为转移的。正所谓天地不仁，以万物为刍狗，大自然并不会以你喜欢或不喜欢而改变自身的状态和性质的。第二，这个客观存在的世界是讲道理的，也就是说自然是有规律可循的，而这个自然规律是能够被我们人类认识到的，而这就是科学知识。第三，因此我们认识世界的时候就需要采取一种理性、中立、客观的方式，去如实的描述这个世界的状态和性质，从而形成科学知识。这种获取科学知识的方式呢，也就是所谓的科学方法论。科学方法论强调通过观察、实验和逻辑推理的方式来获取知识，这些方法呢是基于事实、证据和逻辑的，与个人的价值观无关。因此呢，作为一个科学家或者诚实的求知者，要努力减少主观偏见对我们认识世界的影响。好，这就是理中客派的看法。我们要正确的认识世界就要做到实事求是，撇除价值因素对我们认识的干扰。好，那么介绍完完全客观派的看法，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对他的批评。对这个完全客观派的批评呢，一个最简单的质疑就比如说一个理科生，他的博士论文为什么做这个选题呢？这难道跟他的个人偏好、个人经历没有关系吗？就比如说他选择了生物制药这个方向的研究他为什么选择这个方向呢？比如说是因为他小的时候家里面有个亲人因为缺乏某种特效药而病故了，所以呢，他立志长大了以后呢，要研制出这种药来造福人类。这就跟他的个人好恶和个人经历是强相关的呀，怎么能说科研活动是价值无涉的呢？除了个人好恶和个人经历科学理论的提出也和整个社会的历史文化背景是息息相关的。就比如说牛顿当时的历史处境首先在他之前已经有了哥白尼的天文学研究、伽利略的力学实验研究、开普勒对行星运动的研究，以及笛卡尔在数学方面的研究而牛顿正好就出生在这一系列前人已经打好基础的时代。而且就空间角度来说当时的英国皇家学会的成立为英国科学家提供了宽松自由的学术环境，再加上牛顿本人的性格和生活方式他终身未娶，也为他沉迷科学提供了便利等等各个方面的历史文化背景，才造就了牛顿提出的经典力学理论这些历史文化背景也都不是价值无涉的呀。对于这种批评，理中客们会怎么回应呢？理中客们说好，你们文科生说的有道理，科学的发现离不开价值的渗入。但是这个科学依然还是理中客的，因为就算科学的发现是价值有涉的，但是科学知识一旦发现出来，科学研究的过程就是价值无涉的啦。好，接下来我们有请过程客观派出场。这个过程客观派呢，主要是由一帮逻辑实证主义者构成的，也就是20世纪活跃的维也纳小组虽然这是个哲学学派但里面的成员都是理科生主要是学物理学和学数学出身的。像数学家哥德尔就是维也纳小组的成员，还有早期的维特根斯坦也和维也纳小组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总之，这个逻辑实证主义哲学呢，也可以把它简单理解为一种为理科生站台的哲学。面对刚刚对完全客观派的质疑呢，这个逻辑实证主义者承认这个科学知识的发现呢是价值有涉的，但是你甭管这个科学知识是怎么机缘巧合的被发现出来的，这个科学研究的过程本身还是理中客的呀。我们还是拿那个刺客穿越回去的思想实验来说就这个刺客呢穿越回去刺杀了20岁的牛顿，这确实会影响万有引力定律的发现，但这影响的仅仅是发现的或早或晚可能得晚100年，可能是200年可能不是英国人最早发现的了，而换成了法国人了，这确实是受到社会文化价值的影响的。但是呢，一旦发现万有引力定律本身还是那份还是平方反比有心力所以价值因素呢只能影响科学的发现，但一旦发现，科研过程本身还是理中客的。由此呢，逻辑实证主义哲学家汉斯·赖辛巴赫就提出了一种区分，他区分了发现的语境和辩护的语境。这意思就是说呢，发现的语境呢，指的就是这个科学的发现嘛，这个是价值有涉的；而辩护的语境呢，则是价值无涉的了。这个辩护的语境才是科学研究最硬核的地方，对不对？我们讲科学是理中客的呢，讲的其实就是这个科学的内在的逻辑是理中客的，是不以人的意志和价值判断为转移的。科学知识一旦发现出来那对的就是对的，错的就是错的，这依然是非常客观的。对此呢，逻辑实证主义者还是拿休谟对知识的划分来说事儿就是说检验科学知识是有客观标准的，就是它要么是符合逻辑之理，要么是符合经验之理。只不过呢，到了20世纪这个逻辑实证主义者喜欢搞这个语言分析的嘛，就说这个世界上有意义的命题呢，
要么是分析命题，要么是综合命题啊，其实就是对应于休谟划分的数理逻辑知识和经验的知识。那这两种命题呢，它要么是真，要么是假，没有模棱两可的状态。它们的真假呢，要么就是通过演绎逻辑来证明，要么就是通过观察和实验来检验。逻辑实证主义者认为啊，人类的知识的对象啊，应当是面向有意义的命题的，也就是能够检验出真假的命题。除此以外，检验不出真假的命题呢，都是没有意义的，都应当从知识的殿堂中清除出去，没有必要去认真研究。但是呢，这个很多文科生呢，就喜欢研究那些没有意义的命题，还当成是个哲学来研究啊。这里要重点 Q 一下欧陆哲学啊。逻辑实证主义者尤其认为啊，就是欧陆哲学研究的那些个东西啊，都是没有意义的，对吧？什么世界的本质啊，精神的意义啊，灵与肉的关系啊，这些东西你能研究出个啥？这个逻辑实证主义者啊，经常拿这个黑格尔的哲学当靶子啊，经常黑格尔。就比如说，在黑格尔的哲学中，经常会出现这样一种表达：理性是实体，也是无限的力。作为一切自然生命和精神生命的基础的它自己的无限物质，它同样也是使物质运动的无限形式。理性是一切事物从中获得存在的实体。你们说这说的是个啥？这到底说的是个啥？这是人话吗？这些表述既不能用逻辑来证明，也不能被经验检验，你怎么说都对，那说了就等于没说嘛。到底来没来？那只能是如来。你研究来研究去，研究了2000年也研究不出啥成果，只能是骗经费。人青年维特根斯坦不也说了嘛，那些掰扯不清楚的就甭掰扯了嘛。当然啊，人逻辑实证主义者倒也不是说所有无法检验真假的话都不应当说啊，人当然还是有抒情的需求的嘛，有这个价值判断的需求。但是呢，问题在于啊，这些抒情啊、价值判断啊，它不是知识，它与真或假无关，他们无所谓真假，他们相当于是在文艺创作，对不对？但是呢，这个欧陆哲学让人讨厌的地方啊，就是它有一种欺骗性，就是明明是文艺抒情，却包装成知识的样子，说自己在搞哲学。好了，这个逻辑实证主义和欧陆哲学之间的掐架，我们这里就不多说了，以后我们找机会专门说啊。我们说回到赖辛巴赫对两种语境的划分啊，由于赖辛巴赫做出了发现的语境和辩护的语境的区分呢，这也进一步形成了一种学科的分工，就是理科生负责研究正确的科学知识，文科生去研究错误的信念。这怎么说呢？就说啊，咱们理科生搞科研，一旦搞对了，发现了正确的科学知识了，这就是做到了理中客了。而一旦你搞错了呢，那肯定是因为你夹带私货了嘛，肯定是被个人好恶影响了，屁股决定脑袋了嘛，这就属于是没有发现正确的科学知识，而形成了错误的信念。这历史上的一些错误的科学学说啊，比如说像地心说啊，比如说像燃素说啊，都是错误的信念，都是没有排除掉自己主观的好恶，脑袋被屁股决定的。那么他们这些错误的信念是怎么形成的呢？比如说，到底是他们受到了自己宗教信仰的影响呢，还是受到了当时流行的社会文化的影响呢，还是他们受到自己私生活的感情纠葛的影响呢？这些啊，我们理科生啊就不管了，这些啊就交给文科生去研究科学史八卦去吧，对吧？这些诛心之论啊、八卦猎奇的事儿啊，文科生最在行了，这就让文科生发挥所长去吧。所以呢，这个学科分工简单说就是理科生负责发现理中客，文科生负责鉴定屁股人。好，这就是过程客观派的看法。和这个完全客观派一样啊，过程客观派还是认为科学本身就是完全理中客的，只不过呢，他们承认啊，这个科学的发现呢是受到一定社会文化等价值因素的影响的，但是呢，这不改变科研过程本身依然是理中客的。好，介绍完过程客观派的看法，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对他的批评。对这个过程客观派的批评呢，集中在啊，就是这个逻辑实证主义者认为啊，搞科研理中客了啊，就发现了正确的科学知识了，夹带私货了，就属于是形成错误的信念了。然后历史上那些错误的科学学说呢，都是夹带私货的产物，而今天这些正确的科学知识呢，都是理中客的产物。这个逻辑实证主义者的这种看法啊，其实是一种在幸存者偏差的影响下的事后诸葛亮。他们对科学发展的看法，其实是一种辉格史观。什么叫辉格史观呢？它就是一种目的论的历史观，就好像历史的发展啊，有一种目的的朝向，好像已经被提前安排好了，有一种一步一步的不断迈向正确、迈向成功的必然线索。然而呢，这是种错觉，是你拿今天的标准来衡量历史上的人物和事件导致的错觉。因为你首先预设了今天的状况啊是最正确的，是历史上最好的，然后呢，所有历史的发展动力和线索就是朝着今天这个最正确、最成功的方向而不断迈进。咱们举例子来说啊，就好比说呢，丹佛掘金队获得了2023年 NBA 总冠军啊，于老师发挥的特别好，各个球员之间配合的也特别娴熟。然后呢，这个掘金队的球迷回过头来看啊，就觉得啊，一切都是最好的安排啊，历史的发展就必然会朝着掘
金队勇夺2023年总冠军这一目标而被设计的，对吧？各个掘金队球员从小就是为了勇夺2023年总冠军而活着的，岳老师他爸他妈第一次相识就是为了勇夺2023年总冠军而在一起的，甚至连总决赛的对手迈阿密热火队的各个球员从小就是为了2023年陪衬掘金队夺冠而活着的，这就是一种典型的辉格史观。要知道啊，你不能事后诸葛亮啊，你不能以今天的视角去评判历史人物和历史事件啊，要不然呢，你都会觉得历史上发生的事情啊都不如今天的好，历史上发生的一切波折都是为了达到今天这个完美的状态的。而逻辑实证主义者对科学的态度呢，就是一种辉格史观，对吧？先出现亚里士多德，然后才是伽利略和牛顿，然后才是爱因斯坦。亚里士多德物理学的出现呢，就是为了被伽利略和牛顿推翻，然后呢，牛顿力学的出现呢，就是为了等着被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推翻。科学的发展呢，就像打怪升级一样，一步一步的爬楼梯。但是这不是科学，这是科学成功学。科学哲学家托马斯·库恩呢，就特别纳闷一件事情啊，就理科生们每次上物理课的时候啊，这个库恩自己是学物理学出身的，他是物理学博士啊，库恩就特别纳闷啊，每次上物理课的时候啊，老师们都要把亚里士多德拉出来鞭尸啊，就是你们看啊，这个物理学问题呢，亚里士多德当年居然是这么认为的，他居然连这个都不懂，水平居然都不如一个现在的初中生啊，哈哈哈，好愚蠢啊！我不知道在座各位有没有这样的经历啊，就是鞭尸亚里士多德已经成了理科生圈子里面的保留曲目了。我在这里再插一段啊，就是麻省理工学院媒体实验室做过一个统计研究，统计了地球上活过的人的影响力的排名，其实也就是统计网上能够找到的所有网页、文章、资料里面提到的人的次数的排名啊。排第一的呢就是亚里士多德。这亚里士多德影响力这么大的吗？我估计啊，不单单是咱们哲学系或者政治学系的人引用亚里士多德的伦理学或者政治学时候提到他的，估计多半是搞自然科学的人鞭尸，把亚里士多德给鞭到第一名喽。我们说回来啊，库恩啊就特别纳闷，理科生为什么总喜欢拿亚里士多德鞭尸？库恩就认为啊，我们不能以一种辉格史观去看待亚里士多德啊，我们要深入到当时当地的历史情境中去看待亚里士多德啊。库恩就感叹说呢，毕竟亚里士多德曾经是位备受尊敬的古代逻辑学的创立者，在他死后将近2000年里，他的著作在逻辑学上的地位可与欧几里得在几何学上的地位相比。此外，亚里士多德通常被认为是一位极其敏锐的博物学观察家，特别是在生物学方面，他的描述性著作为16、17世纪近代生物学传统的出现提供了重要模式。可是，当他转而研究运动和力学的时候，他的独特的才能怎么会如此系统的消失了呢？同样，如果他真的失去了才能，为什么他在物理学方面的著作，在他死后那么多世纪里面都被看得十分重要？库恩认为，我们不能以今天的眼光去评判历史人物和历史事件啊，我们要身临其境地回到科学发现的历史情境中去，也就是要对过时的著作恢复过时的读法。如果我们回到历史当中去，我们会发现啊，科学的发展啊，并没有一种必然的进步的线索，而是一种范式转换。好，接下来有请托马斯·库恩出场。在这里插播一段节目说明啊，咱们这个大问题系列节目啊，典型的形式就是哲学家开会，一起来探讨和争论一个大问题。所以呢，我们并不仅仅是科普或者哲普一些哲学家的观点啊，我们也想听听你对于这个大问题的看法。你是否认为节目中介绍的观点成功的回应了本期大问题？或者你可以发表你认为更好的回应方案。请关注微信公众号“大问题 Dialectic”。发送理中课即可收到本期大问题节目的文字版，这也方便你通过文字阅读的方式参会。我们邀请你同哲学家们一起参与到对这个大问题的研讨会之中，请投出你的一票，并在研讨会中发表你对于这个大问题的看法。好，参会说明就介绍到这儿，我们继续下半场的会议。托马斯·库恩认为，科学的发展啊，并不是不断进步的过程，而是一种范式间的转换。那什么叫范式呢？我们之前在讲伪科学那一期大问题的时候，介绍过库恩的范式理论啊。范式啊，简单说就是一个科学共同体或者科研圈里面的所有成员所共同相信的基本理论、基本观点、科研方法以及一整套行类的术语系统啊。比如说呢，托勒密的地心说就是早期天文学家圈子里面的范式，而哥白尼的日心说则是后期天文学家圈子里面的范式。注意哦，这个范式啊，它本身并不是一种客观的知识啊，而是一种信念。范式就是一个科学圈里面的人相信的信念，就是你到底是信托勒密的那一套还是哥白尼的那一套啊，取决于你所在的科研圈里面抱团的科学家们共同信奉哪一套，对吧？就比如说你作为一个物理学博士，你为什么相信广义相对论啊？就是因为从小你的老师就是这么教你的嘛。这老师告诉你啊，咱们这个科研圈里面的人呢都认这个，你想进咱们这个圈子搞学术啊，你也得认这个。所以库恩说啊，范式啊并不是一个认识论的问题，而吴林说是一个社会心理学的问题。所以在库恩看来啊，什么是科学？科学就是科研圈里面的那一波人所共同信奉的一套范式。
所以我们这些外行人为什么相信科学呢？主要就是因为我们相信科学共同体，我们相信科学家的圈子。那库恩是怎么看待科学发展的进程的呢？库恩认为这个科学的发展并非是一种后人在所谓前人的肩膀上积累式的进步，而是一种科学革命。革命是新范式完全取代旧范式注意是完全取代，而不是在旧范式的基础上迭代进步。为什么呢？是因为范式与范式之间是不可通约的，就是没法比较，连格式都不一样。所以在这个意义上呢，我们就可以把范式这个词理解为格式。范式之间不可通约就好像当年的 CDMA 格式和 GPRS 格式一样，没法兼容，完全就是两套体系。不同的范式之间属于是各说各话。就比如说呢，同样是运动这个物理学术语它在亚里士多德物理学范式里面的用法和在牛顿力学范式里面的用法完全就是各说各话。这个牛顿力学和广义相对论也是一样的道理两套范式的时空观就完全不同，不存在说我在初中的时候呢把牛顿力学学到滚瓜烂熟呢，然后到高中的时候呢我只需要再多学一点点东西就能完全掌握广义相对论啦。你得重新学，所以无所谓科学有什么累进性因为完全就是不兼容的两套范式。再比如说呢，我们现在回过头来看日心说范式取代了地心说范式，但你没法说日心说的范式就比地心说范式更合理就比如说呢，地心说呢也可以通过不断给每个星球加上本轮和均轮的方法把理论给圆回来甚至加了好多本轮和均轮的地心说呢，比当时哥白尼的日心说更能精准的预测行星运动轨迹能给远洋航海提供更为精确的导航。而日心说呢就把太阳放在一个正圆的圆心上，由于日心说没有自带本轮和均轮这种设置呢，导致一开始日心说的观测精度还不如地心说那么既然范式之间是不可通约的，没有谁更好的理中客的标准那么新范式凭什么就能取代旧范式呢？库恩是这么来描述科学革命的过程的。就首先呢，旧范式在占据主导的时期叫做常态科学时期。那这时候呢，科研圈里面的科学家的日常工作呢，就是用同一套范式来解释世界这叫做解谜的工作。这个解谜的意思简单说就是 debug 就是修 bug， 就是努力的把实验和观测到的现象和反例往现有范式里面圆。于是呢，现有范式的解释力就会变得越来越强。但是呢，随着这个反例越来越多，这个旧范式的 bug 越叠越多，这个范式属于是运行全靠 bug 了，修改任何一个 bug 都可能导致整个范式无法运行所以呢，科学家这个时候这个解谜的工作就有点做不下去了。这时候常态科学时期就会进入到危机状态，人们对现有范式的信念开始动摇，直到科研圈里面的人对现有范式的共识破裂了。于是科学共同体的人就会转而信奉其他范式。接受新范式的科学家呢，通常都是受原有范式影响较小的年轻学者，而老头子们呢，往往是长期受旧范式的熏陶，思想保守，难以放弃旧范式接受新范式那科学革命的过程就是信守旧范式的老一代学者越来越少，而新加入科学圈的人都选择信奉新范式了。所以物理学家普朗克有一句名言说，新的科学理论之所以胜出，并不是因为反对者都被说服了，而是因为反对者最终都死了，而熟悉这个事实的新一代人长大了，说的就是这个道理。所以库恩评价说不同科学理论之间的博弈就像是政治博弈一样，说白了就是一种话语权的博弈。而话语权的博弈呢，就没有什么理中客的评判标准了并不是像逻辑实证主义者认为的那样来考察这个理论本身是否符合逻辑之理和经验之理的，对吧？在哥白尼的时代，日心说和地心说都符合逻辑和经验那到底选择相信哪个，就是话语权的博弈了。而话语权的博弈就是要诉诸于说服和劝导的技巧了。你要成功的说服科研圈里面的同行，你提出的理论才会得到认可。所以这就是为什么学术圈里面的同行评议很重要这是你在说服同行来为你的学说点赞投币一键三连注意必须是同行的评议跟科研圈外的人没关系因为范式是科学共同体所信奉的信念嘛，是圈内的事儿，跟外行老百姓没关系，对吧？我们都知道做学术肯定不是把学术论文改成科普视频，然后放到视频网站上接受圈外的人民群众的点赞投币一键三连然后流量最大的那个呢，就给他发给诺贝尔奖了。学术不是这么做的一个科学理论或者科研成果，它行不行，它好不好，取决于同行之间的评议和引用。所以什么是学术？学术就是学术互吹的成果。所以写学术论文是什么意思就是向同行展示我的理论是对的同行们赶紧来引用我所以写论文其实就是说服同行的过程。所以什么是科学？简单说就是看你的论文的被引用数，看你的影响因子 RF， 你的影响因子高，你说的就是科学。
那有人就说了，你们学术圈内部这么互吹有意思吗？对吧？你写一篇论文，可能全世界加起来也就几十个人看过，那还不如做成个科普视频，动不动就有几十万的播放量，还能接广告，还能卖课。那可不一样哦，被圈内的人认可啊，抵得上圈外成千上万的点赞哦。因为科学圈内的人啊，说话是有分量的，简单说就是科学家更有话语权。我们之前也说了啊，我们为什么相信科学？因为我们相信科学圈。所以在这个意义上啊，科学家搞科研的最大动力是什么呢？是收获承认 recognition， 也就是被认可。但是要注意哦，是被圈内的人认可，而不是到视频网站上做科普视频，然后传了几百万的粉丝量，说这个科学家出圈了。那这对科学家而言啊，没什么意义，顶多也就是业余消遣，挣点外快啊。搞科研的最大动力是获得同行的承认。用美国社会学家罗伯特·莫顿的话说，就是同行间的承认是科学王国中的基本通货，而这其中最高的一种承认就是以名字命名科学发现，可能是科学界中一种最持久，而且也许是声望最高的制度化的承认方式。比如说名字成了一个单位的啊，比如福特、安培、焦耳，又或者命名了一种规律啊，比如说欧姆定律、布朗运动、纳什均衡等等等等啊，这就是科学共同体给予这个科学家的一种最高的承认，这就叫青史留名。这也是为什么很多人宁愿拿着一份相对低的薪水留在高校搞科研，而不是去华尔街或者硅谷拿高薪的原因啊。因为在学术圈青史留名比年入百万更值得追求。就比如说在美国吧，最聪明的人才啊，都选择在高校和科研机构工作；次等聪明的人才啊，由于竞争不到高校的岗位，才不得不去华尔街、硅谷拿高薪。好，我们说回库恩啊，在库恩看来啊，科学理论作为范式，不同的范式之间啊是不可通约的，因而不同于逻辑实证主义者的看法啊。科学理论的合理性啊，并没有什么可以衡量的客观的标准的，全凭学术互吹。为此呢，库恩遭到很多学者的批评，说库恩你就是在搞相对主义和虚无主义啊。按你库恩这么说的话，科研成果如果是学术互吹出来的话，那搞科研不就成了混圈子了吗？那理科不就和文科没有区别了吗？你库恩这是要逆天呐！这个时候库恩辩解说啊，我没那么逆天啊，我还是有底线的啊。其实啊，也不能说范式与范式之间啊，就完全没有评判好坏的标准啊。只不过这个标准呢，并不像逻辑实证主义者说的那样啊，是客观自在的标准，而依据的是一种主观的价值。所以在库恩这里啊，科学并不是完全价值无涉的，对吧？你但凡要评判一种科学理论的好坏啊，就必然会牵涉到价值判断嘛。但是呢，这种价值啊，不同于老百姓或者文科生的那种好不好、美不美的那种道德价值或者社会价值啊，而是一种认知价值 （cognitive value）。认知价值就是专门用来评判科学理论的价值啊。认知价值并不是相对主义的，不像老百姓讨论问题的时候那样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啊，而是一种学术共同体内部都公认的普世的价值。库恩提出了5种圈内公认的认知价值啊，它们分别是：第一，精确性。精确性就是说你提出来的理论推导出来的结论啊是精确的，那这样呢，科研同行就可以拿来重复实验了嘛。第二，一致性。一致性就是指你提出的这个理论啊，不仅得有内部一致性，也就是自身没有逻辑矛盾，也得有外部一致性，就是得和其他已经被同行认可的科学理论之间啊要兼容，要保持一致，别整的科学圈里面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那不就成文科了吗？第三，广泛性，就是说啊，你的这个理论啊，能解释更多的事实，那你比起那些能解释更少事实的理论，就是个更好的理论嘛，对不对？不过你这个理论只是为了解释一个特定的事实而被定制出来的，那我们同行也没法拿你这个理论去写新的论文啊，那你这就是个糟糕的理论。第四，简洁性啊，这就是我们常说的奥卡姆剃刀原则，就是为了解释一个事实啊，那些动用假设更少的理论，就比动用假设更多的理论就要更合理一些，因为这样其他同行操作起来啊就更省事儿嘛。当年日心说取代地心说的一个主要原因啊，就是本轮均轮画的越来越多，属于是全靠 bug 在运行的，解谜 debug 太心累了，严重加大了同行的工作量，所以才被同行抛弃了。第五，多产性，就是说根据你的这个理论呢，能够推演出其他新的理论，那这样的话，科研同行就能根据你的研究成果进一步做出新的研究成果，你不能光顾着自己发论文，对不对？这就是学术互吹的5大标准。这5条认知价值啊，虽然本身并不是客观自在的啊，依然是价值判断啊，但是呢，由于它有一种在科研圈内部各成员之间主体间的普适性，也就是它是学界公认的，因而呢，也具有了一种打了引号的客观性。所以在库恩看来啊，科学依然是理中客的，依然是价值无涉的，只不过无涉的呢是老百姓和文科生式的道德价值和社会价值，科学的价值无涉是非认知价值无涉。对吧？虽然是互吹，但毕竟是学术互吹。学术互吹不是胡吹，学术互吹也是有学界公认的标准的。
所以这就说回到为什么要强调科学共同体内部的同行评议啊，而不是拿到圈外接受老百姓的评判啊？因为学术共同体是讲求学术自律的，圈内的科学家们呢会自觉遵守科研圈的共识啊，拿着这5种认知价值去评议科学理论啊，而不是像外行人那样抱着文科生式的思维把一些社会价值掺和进来。由于科学圈子里面有一种学术自律的传统啊，所以所谓的学术互吹啊，也包括了学术互批。你要获得这个学术圈里面的承认啊，就必须要经历同行之间的互相批评的呀。学术互批也是科学共同体的传统啊。当你的科学理论不符合认知价值，那学术圈里面的同行啊，会非常开诚布公的、不给情面的做出学术批评啊。甚至如果你在学术圈里面造假的话，更是会有同行立即跳出来介入你的不端行径啊。你要是被指出来造假的话，你在这个科研圈啊就臭了，你就甭想在这个圈子里面混下去了。所以说回来啊，我们为什么相信科学是理中科的呢？说到底啊，还是因为我们相信这帮科研圈里面的科学家嘛，我们相信科学共同体的自律精神，他们有严守认知价值，从而进行学术互吹和学术互批的传统。所以在这个意义上啊，我们还是可以说回到韦伯啊，就是一个人之所以能够进圈子搞科研啊，不单单是专业知识过硬的问题，而是要有一种学术禁欲主义。他们以学术为职业，会自觉抛开社会上一般人的价值好恶的裹挟，仅仅拿圈内公认的认知价值去评判科学知识。所以说到最后，我们再来捋一下啊，科学的发现可以是不客观的，科学的发展过程也可以是不客观的，但是科学评议的标准是圈内公认的，是普世的。在这个意义上，科学依然是理中客的。这就是托马斯·库恩的看法。那么介绍完库恩的看法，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对他的批评。对以库恩为代表的标准客观派的批评呢，可以归结为3条，其实主要都集中在对库恩提出的5条认知价值的批评之上啊。第一呢，就说这5条认知价值啊，精确性、一致性、广泛性、简洁性、多产性，这5条的权重是多少呢？就比如说2种竞争的科学理论之间比较起来啊，可能 A 比 B 的精确性更好，但是简洁性更差，那到底选哪个？到底是精确性更重要呢，还是简洁性更重要呢？这里面有确定的权重吗？还是说也是不同的科学家各自凭借各自主观的感觉来判定呢？当然啊，库恩自己也意识到这一点啊，他认为没有确定的权重，也认为没有确定的权重也挺好的，但毕竟这就很大程度上拉低了这个认知价值所谓的普适性了嘛。第二点批评就是说啊，为什么是这5条认知价值呢？为什么就不是别的认知价值呢？比如说新颖性 novelty 为什么就不能是认知价值呢？对吧？搞科研的同学应该都知道啊，你写硕士论文啊、博士论文啊，答辩的时候啊，同行的专家啊、学者啊、导师啊，必然会问的一个问题就是，你的这个论文的创新点在哪里，对吧？为什么新颖性就不是认知价值呢？可见啊，你库恩给的这5点认知价值啊，也可能是很武断的嘛，也是你自己的私货嘛，并不一定就是学界公认的。第3点批评就是说啊，范式是一种学界的共识，而评判范式好坏的这5条标准也是一种学界的共识。那既然在科学危机状态中，科学家对范式的共识都会破裂，那作为评判范式标准的共识，为什么就不会破裂呢？所以库恩提出的这5种所谓的公认的普世的认知价值啊，很可能也只是一种文化啦，它和社会上的文化风尚并没有本质的区别啦，也是会随着时间的改变而改变的啦。说这个科学的标准和社会上的文化风尚并没有本质的区别，这就是接下来的不客观派的主张啦。这个不客观派会说啊，你库恩啊，其实已经点出了科学并不是理中客的，你前面的范式理论讲的蛮好的嘛，范式之间是不可通约，因而是没有客观标准的。但你后来为什么还要硬撑着认知价值这么一块遮羞布呢？科学啊，其实根本就不是理中客的，库恩老师，咱干脆就脱了吧。好，接下来有请不客观派出场。这个不客观派呢，主要是由一帮 SSK 学派的学者构成的。这个 SSK 全称是 Sociology of Scientific Knowledge， 就是科学知识社会学。简单说呢，就是主张用社会学的视角来研究科学啊。之前的这个库恩已经在用历史学的视角来研究科学了，而 SSK 学派呢，虽然对库恩的看法做出了更为激进的解读和发展，主张把科学看作是一种社会文化的建构。要知道啊，之前的这个逻辑实证主义者啊，全都是理科出身啊，要么是学数学的，要么学物理学的。这个托马斯·库恩呢，虽然对科学做出了历史主义的解读了，但他也是学物理学出身的嘛。但这个 SSK 学派里面啊，有不少人啊，都是学什么社会学啊、人类学啊。这个 SSK 学派简单说就是文科生的大反攻吧。当然，这个 SSK 学派还可以再分成提出强纲领的爱丁堡学派，还有做实验室研究的巴黎学派啊。我们先说爱丁堡学派，再说巴黎学派啊。
首先啊，这个 SSK 学派的矛头直指逻辑实证主义。他们认为啊，库恩对逻辑实证主义的反驳啊还不够彻底。这个逻辑实证主义者认为啊，这个科学知识啊是理科中的，是客观存在在那的，对吧？就像牛顿说的“真理的大海”一样，大海里面的贝壳就摆在那儿等着科学家们去发现呢。但是呢，SSK 学派认为啊，这个科学知识啊，并不是摆在那儿固定不变的，而是一直都在变迁的，就像库恩说的范式转换一样啊，而且啊，是不可通约的范式之间的转换啊，因而是没有客观标准的。在此基础之上 ，SSK 学派对科学知识更是秉持一种建构主义的立场，也就是说呢，无论是自然科学的知识，还是社会科学的知识，还是文史哲艺术理论，就像库恩说的范式一样。都是信念，甭扯什么理科、理中科、文科夹带私货啊，理科和文科没有本质的差别啦。科学研究和文艺创作都不能独立于社会文化的影响的。而且啊，科学知识这种信念的形成啊，还不像库恩强调那样是科学共同体内部协商和博弈的产物啊，而且也是受到整个社会外部文化影响而被建构出来的。这个逻辑实证主义者认为呢，这个社会文化嘛，只会影响科学的发现，但对科学知识本身是不起作用的。这个文化环境嘛，只是科学探索的背景环境而已啦。但是呢，SSK 学派认为啊，这个文化远非只是科学探索的背景环境啊，它就是这种探索本身。我们甚至可以说啊，当今主流的现代科学啊，就是一种发源于西方的文化嘛。对吧？我们中国人总会问，为什么中国没有诞生科学啊？但这么问啊，就是不对的嘛。科学不单单是没诞生在中国啊，它也没诞生在日本，它也没诞生在墨西哥，也没诞生在阿拉伯，对不对？现代科学发源于古希腊的哲学传统，然后这一脉传统呢，在文艺复兴以后发扬光大了，成了现代科学了。它就是一种西方的文化嘛。只不过呢，它现在做大做强了。如果我们抱着一种辉格史观来看的话啊，现代科学这种西方文化呢，因为它现在做大做强了，于是呢，它从一开始就不是一种地方性的文化啊，它本来就是普世的，是唯一正确的文明。那其他文明呢，都不是那么正确的文明，其他文明都夹带私货了。那其他文明如果好好发展的话，去除偏见，接受上帝的指引，其正确的发展方向就是成为和西方一样的文明。那这种辉格史观不就很荒唐吗？SSK 学派认为，不仅像物理学这样的自然科学是一种信念，就连数学也是在文化因素影响下建构起来的啊。这个 SSK 学派比库恩做的更绝啊！库恩的范式理论呢，虽然对物理学做出了解构，现在 SSK 学派也要来解构数学了，这听起来有点不可思议吧？不单单是物理学的客观性不存在了，数学也不存在了。爱丁堡学派的代表人物大卫·布鲁尔就主动向人们通常认为最为坚硬的数学和逻辑出击。就比如说呢，我们之前举过的例子啊。A 属于 B 且 B 属于 C， 那么 A 就必然属于 C， 对不对？这是一条置信度100%的必然正确的逻辑。但是布鲁尔就说了，这并不是必然正确的呀，这还是建立在一条信念的基础之上的呀。这个信念就是整体大于部分，对吧？但是整体大于部分这条信念是自明的吗？是必然正确的吗？不是的。一个经典的问题就是说啊，你觉得是所有的整数更多呢，还是所有的偶数更多呢？对吧？基于整体大于部分的信念呢，那肯定是整数比偶数更多啊，因为偶数整数的一部分嘛。但是其实这两者啊是一样多的，因为你如果把所有的整数数列和偶数数列列出来的话，你会发现所有的偶数和所有的整数是一一对应的。这就说明啊，整体大于部分啊，是人们在生活实践中归纳出来的一条信念。这条信念的正确与否，取决于你在什么样的语境中会使用这条信念。这个布鲁尔还列举了很多数学家之间互相商量，最终才使得数学定理得以证明的例子啊。不仅仅是如库恩所言，物理学理论是学术互吹出来的，数学定理的证明也是哦。比如说多面体欧拉定理，也就是笛卡尔欧拉定理的证明啊，就是建立在不同的数学家，包括柯西、勒德让、容积埃、埃塞尔等数学家对多面体的定义的协商的基础之上的。以及根号2是无理数的证明啊，也取决于希腊人对一这个数的定义的协商。我们知道这个一是个特别特殊的数啊，它到底是奇数呢，还是偶数呢，还是偶奇数呢，还是非奇非偶数呢？一开始希腊人是没有商量一致的，你这个定义不商量清楚了，根本就不会出现无理数这个概念的。当然了，布鲁尔这意思并不是说数学就是人们拍脑袋瞎想的，而是说呢，数学啊是脱离不开数学家之间的协商的。你对定义商量不明白，数学活动啊是没有办法进行下去的。数学和物理一样啊，也不是摆在那儿啊，有一个上帝预先拟定好的数学进阶之路，让你一步一步打怪升级的，而是脱离不开数学家在数学实践的活动中不断的商量的。用布鲁尔的原话说就是，人们并不是由他们那些观念或者概念支配的，即便就数学这种在所有学科中最需要运用脑力的学科而言，也是人们支配各种观念，而不是各种观念支配人们。这次就是说呢，数学啊不是从天上降临到人间的，数学也是人们做出来的。
那既然包括数学和自然科学在内的所有知识都是在特定社会文化影响下建构出来的信念，那我们怎么考察这种信念的合理性呢？当然是打着引号的合理性啊。还记得之前逻辑实证主义者说的吗？只要价值无涉理中客了，那就会得出正确的科学知识；一旦夹带私货，屁股决定脑袋了，那就只能得出错误的信念。但是 SSK 学派认为这是在搞双标啊，因为这个所谓的正确还是错误啊，都是你们抱着一种辉格史观事后诸葛亮出来的。SSK 学派主张一种对称性，就是不要搞双标，无所谓正确的知识和错误的信念，都是信念，都是在社会文化建构出来的信念。因此呢，我们也要用社会学考察文科的方式来考察理科知识的合理性，要保持这种对称。也就是这么来考察，就是这么来问啊，就是为什么达尔文的进化论被社会接受了？为什么拉马克的进化论没被社会接受？为什么牛顿力学被接受了？为什么牛顿力学后来又被部分抛弃了？SSK 学派是这么来研究科学知识的，研究的是社会文化因素。根据这个对称性的要求呢，你就不能把今天主流的科学理论当成是正确的，以往就是错的啊！你不能预设今天被科学圈采纳的科学范式，就比如说这个广义相对论吧，在100年以后不会像牛顿力学当初被抛弃一样被抛弃了，对吧？牛顿冒号，你也有今天。正所谓后之视今，亦有今之视昔。我们不能预设今天的科学理论才是正确的。如果我们抱着一种辉格史观来看待的话，那科学史就只能是一部科学错误史喽。所以在 SSK 看来呀，这些知识都是信念，都是文化的建构，因而呢就不可能是价值无涉的，都是屁股决定脑袋的产物。之前这个逻辑实证主义者认为的这个学科的分工就是理科生负责发现理中客，而文科生负责鉴定屁股人。而 SSK 认为都是屁股人，装什么理中客呢？大家都是屁股人，所以呢，都得咱们文科生来鉴定。你们这帮号称理中客的逻辑实证主义者可以回家洗洗睡了，你们的工作可以交给我们 SSK 了。好，这大概就是爱丁堡学派的看法。如果这个爱丁堡学派做的是宏观的社会文化的考察的话，那么接下来要说的这个巴黎学派做的就是微观的考察，也就是考察实验室。大家知道科学实验是科研活动中非常重要的环节也是被理中客们看作是科学客观性的重要保障，对吧？咱不夹带私货，拿实验数据说话。这个实验的设计又是对照组，又是控制组，又是双盲实验，又是大规模随机样本又是要求可重复这么些个实验流程为的就是排除掉实验人员的主观期望，从而得到理中客的科研成果。为了对科学实验进行考察呢，巴黎学派的代表人物布鲁诺·拉图尔就亲自入驻实验室，去微观的研究科学家的实验室生活。这个拉图尔对实验室生活采取了一种人类学的研究，运用了人类学研究的参与观察和民族志的方法，就是把实验室当成是原始部落，把科学家们当成是原始人，然后作为人类学家的拉图尔深入到实验室里面去，和科学家吃住在一起，来考察这些原始人是怎么建构出科学理论和科学实施的。这拉图尔为什么要深入实验室去做人类学研究呢？就是为了撇除一种辉格史观造成的偏误什么偏误呢？就是把继承的科学当成了行动中的科学。这个继承的科学呢，就是我们从教科书里面看到的那些科学这些科学呢都已经做好了，都已经被包装好了，擦得干干净净的，摆在了教科书里面就好像一个精心布局的展览馆一样。这使得人们错误的以为就是这些被包装好了的继承的科学就是科学本来的样子这些干干净净的科学知识呢，就好像仙女下凡一样来到了人间，落到了教科书里面。那为了消除这种偏误呢，拉图尔就要亲自深入正在进行中的科研活动中去，就是要打开后厨的大门，看看这些菜是怎么做出来的。拉图尔跟的一个实验室就是美国著名的苏尔克生物研究所拉图尔在1973年结识了法国科学家罗歇·吉耶曼。吉耶曼在得知了拉图尔的研究方向以后呢，就邀请他到自己工作的苏尔克生物研究所进行人类学考察。于是呢，从1975年到1977年，拉图尔对吉耶曼的实验室进行了为期2年的人类学考察，获得了各种一手资料，包括笔录、实验室论文分析、实验成员的手稿、通信、谈话录、备忘录和其他一系列由实验室成员提供的资料据此呢，拉图尔在1979年写作出版了《实验室生活》这本书。值得一提的是就是在1977年拉图尔考察结束后的2个月当初邀请拉图尔的罗歇·基耶曼就获得了1977年诺贝尔生理学医学奖得奖的原因是发现了促甲状腺素释放因子 TRF 的化学序列。可以说拉图尔也算是参与了这项诺贝尔奖的生产过程而拉图尔写作出版的《实验室生活》这本书，就是想要表明获得1977年诺贝尔生理学医学奖的罗歇·吉耶曼和安德鲁·沙利关于促甲状腺素释放因子 TRF 的化学序列的发现是一种社会建构。
拉图尔观察发现啊，就是这个实验活动的所有流程的设置啊，包括这个科研人员的参与、仪器的设置、实验场所的布局等等啊，种种流程的设置组成了一种生成器。这个生成器具有自身的输入和输出流。那输入的呢，就是一些能源啊、化学试剂啊、小动物啊、邮件和电话啊。那这个生成器最终唯一要输出的东西就是论文。科研活动的最终目的就是为了发论文。因此，为了发论文呢，就需要生产出适当的观测结果和实验数据。但是呢，不知道在座的朋友有没有搞科研的，就是你得出这个数据呢，你肯定不会全部保留的，对不对？你肯定需要加工一下的啊。当然肯定不是篡改数据啊，那不成学术造假了，对不对？而是优化实验数据。你进行常年的科学训练的一大目标，就是学会要保留哪些数据，舍弃哪些数据。因为数据本身是不代表任何意思的，这取决于你一开始想要把数据解读成什么样。为了迎合你的解读呢，你必须要对数据进行选取。但是呢，这个做过科研的朋友肯定知道啊，就是从这个实验室的各种仪器里面蹦出来的数据呢，它很没谱，它很玄妙。你自己觉得是同样的操作方法呢，它能得出很不一样的实验数据。你会发现这个所谓的实验可重复性啊，就好像是个传说而已。那反正导师都会说啊，要么就是方法不对，要么就是仪器有故障，要么就是样本有差异，你再慢慢摸索。要知道啊，这个做实验啊是没有什么公式可循的，不是说导师拿块黑板给你列清楚了步骤1、步骤2就能讲清楚的。这个做实验啊，它更像一门手艺，这里面没有什么明确的操作流程的啊，好像有个定义明确的菜谱，什么成分 A 放多少毫克，成分 B 放多少微克，不是的，你做起来就是味精少许，酱油少许。那到底少许是多少？你得自己去悟，你得凭自己的感觉啊，掌握好火候，你得常年在实验室里面泡着啊，在实验室里面反复倒腾，晃荡了半天，又是颠勺又是换锅，一会儿往里面加水，一会儿往里面放盐，一会儿放糖，一会儿加葱花，一会儿加芥末，然后突然不知怎么搞的，这个实验数据居然对上了，然后你就说啊，停，已经证明这个实验是可重复的啦，赶紧截图发论文吧。然后呢，本来是搞得一团乱麻的实验室呢，这个时候呢，你把这个后厨的门啊给一关，把这盘菜的外包装擦得干干净净给端出来了，端进了文献期刊里面了，就好像这个实验啊一点波折都没发生过一样啊，就好像你当初在做实验设计以后呢，整个实验啊完全就是按部就班的，按照说明书一步一步的做下来的，一镜到底，一点差错都没有啊，什么颠勺啊、换锅啊、加芥末啊，没有的事儿啊。拉图尔把这种关上后厨大门、擦干净外包装，从而去除掉实验建构性的活动叫做纯化 purification， 就是明明是自己费了半天劲凑出来的实验结果呢，你却表现得非常谦虚啊，我没有花那么大的功夫啦，我只是像一个无知的小孩子一样，把大自然本来就有的规律理性、中立、客观的给记录下来而已。由于后厨的大门被关上，实验结论的外包装被擦得干干净净，被摆进了论文，甚至被选进了教科书中，于是一种行动中的科学就成了继承的科学了。当然啊，这个做实验啊，不单单是实验室里边的瓶瓶罐罐的事儿啊，这个实验能否出成果啊，还有一项重要的功夫，那就是social。要知道这个科研成果啊，也是 social 出来的啊。因为之前也说了，这个实验数据本身是不代表任何意思的，它的意思是被人解读出来的，它可以被解读成各种各样的意思。所以你跟你的科研同行能不能解读出同一种意思，那可不就得商量了吗？这个得去 social 啊。而且呢，同行把你这个实验结论啊解读成什么级别啊？到底是一区顶刊还是一篇水论文啊？这也要 social 的嘛？你的论文能不能进 SCI 也是 social 出来的。甚至你不单单需要和同行 social 啊，这个跟库恩强调的科学共同体内部的学术互吹还不一样啊，你也需要向外行大众去 social， 因为公众对你的科研项目的反应啊，关系到这个项目的经费多少啊，对吧？你不得到视频网站上去做科普啊，讲段子啊，讲讲自己的科研故事啊，讲讲自己的科研经历啊，讲讲自己在科研过程中的喜怒哀乐啊。当然我们说回来啊，这个拉图尔解构科学实验啊，和这个布鲁尔解构数学一样啊，不是在主张这个科学实验都是乱打的，而是要纠正人们对科研活动的这么一个错误观念啊，就是这个科学知识呢，好像本来就是摆在天上的，然后通过科学家做一系列的科学实验呢，就让这个天上的知识呢原封不动的降临到人间的。拉图尔认为啊，科学实验啊，它是一种实践，实验结论啊是人制作出来的，它不是说科学家拿个小本本理中课的原封不动的抄写自然规律得来的，没有纯粹的自然事实的，纯粹的自然就是一团混沌。关于自然的知识是人为的拷打出来的，是你在实验室里面一会儿味精少许，一会儿酱油少许的给逼问出来的。我们的脑筋里面啊，总有一种武断的二元对立。一元呢是自然啊，自然呢是价值无设的，而另一元呢是社会，这个社会里面啊就各种人为的价值因素在里面了。而自然科学呢，就是努力的要排除掉社会的价值的因素的干扰，去探究那个纯粹的自然。那拉图尔就要问了，我们人类能接触到的自然有纯粹的自然吗？实验仪器是纯粹自然的吗？你在做实验设计的时候，已有的范式理论是纯粹自然的吗？这里面都有社会和人为的因素在里面。拉图尔这倒不是说这个科学就完全不是自然的、不客观的了啊，而是说啊，
自然和社会并不是截然二分的，两者是交互影响、交互驯化的。两者在这种交互影响中呢，都是不断演化着的，这才是一种行动中的科学，演化中的科学。其实啊，这个所谓的自然与人为的二分啊，其实是来自于亚里士多德啦。你们辨识了半天亚里士多德，说亚里士多德没有做到撇除掉价值因素，那到头来你们自己不也是没有撇除掉亚里士多德因素吗？好，这大概就是 SSK 学派的看法，主要就是对库恩的范式理论做出了更为激进的解读和发展。这个自然科学啊，并不是像逻辑实证主义者所认为的那样，完全就是理性、中立、客观的，而本身就是受到社会文化的影响而被建构出来的。科学呢是一种实践，科学知识啊，并不是从天上原封不动的降临到人间的，科学是人做出来的。那既然是人做出来的，就必然会受到人的价值因素的影响，因此不存在价值无涉的科学。好，介绍完 SSK 学派的看法，接下来我们来介绍对他的批评。当然了 ，SSK 学派采取这么一种对科学客观性的结构立场啊，那肯定是招来了潮水般的批评。其中批评最多的一点呢，就是对 SSK 的相对主义立场的批评。所谓的 SSK 的相对主义立场，就是说呢，这个 SSK 认为科学知识并不是理中客的，无论是理科还是文科，所有知识都是被文化建构出来的信念，其本身并没有什么理中客的标准，并不能说其中哪种信念就比其他那种信念更正确。那么问题就来了。那既然并不能说哪种信念就比其他那种信念更正确，你 SSK 主张的这种信念凭什么就是对的呢？对吧？你这个相对主义立场是自强的呀，就是会自己打败自己。当然，对于这种相对主义的指责呢，有一些 SSK 学派的学者啊，也试图做出回应，对相对主义这个概念啊，做出了进一步的辨析，试图让自己摆脱掉相对主义这个标签啊。但是呢，也另有一些 SSK 学者啊，就大大方方承认了，我就是相对主义，怎么了？你说我是相对主义的啊，我抛出来这个相对主义看法呢，也不一定是正确的，没问题，我就是要把水搅浑，哪怕我自己牺牲了，只要能够捎带着把你们这些理科生的理中科的迷思拉下水就好了。好，介绍完不客观派及其批评，接下来我们进入本期科学是否是价值无涉研讨会的会议总结。本期大问题节目呢，我们探讨了理科，也就是科学是否不像文科这种价值有涉的学科那样是价值无涉的，是理中客的。当然了，咱们这个节目的顺序呢，先从理科生自信满满看不起文科生开始啊，咱们搞科研的不像文科生完全是理中客的，然后呢，这种理中客呢不断被质疑，最终发展成你们理科生和我们文科生也没差啦，你们总说我们文科生夹带私货，其实你们和我们没有本质的区别啦。当然这个节目的顺序不是我们夹带私货可以安排的，这也算是20世纪科学哲学的一个发展线索吧。当然理科生可以再反驳啊，就说你们这帮文科生啊，自己不会搞科研，就只会对我们这些搞科研的评头论足，这还是充分显示你们这帮文科生喜欢夹带私货做价值评判的秉性嘛。文科生这一副评头论足的架势呢，感觉就像就是虽然咱们不会搞科研，但是咱们可以搞科学哲学，是不是？就好像虽然不会踢足球啊，但咱比那些运动员对于国际足球的发展趋势更能说得头头是道，对不对？有种懂球帝的感觉，对不对？好了，咱不开玩笑了啊。本期大问题啊，可能说到最后啊，其实就是这么一个问题，就是科学知识呢是预先就被上帝做好了，就摆在那了，然后我们人类要做的呢，只是凭借自身的能力、勤奋以及运气去发现那些已经摆在那的知识呢？还是说科学知识就是咱们人类自己做出来的呢？对于这个问题呢，我们还是说回到一开始提的那个穿越回去刺杀科学家的思想实验啊。我们现在可能还是会觉得就是穿越回300年前把牛顿给刺杀了，这个世界上还是会有一模一样的万有引力定律的。人类的知识树并不会因为天不是牛顿而被点歪。但是呢，这或许是因为这个牛顿离我们今天太近了。但如果我们穿越的再久远一些，比如说穿越回2000多年前把亚里士多德给刺杀了，甚至这个思想实验可以做得再大一些就是我们穿越回2000多年前一颗核弹把古希腊的雅典城给端了，你觉得人类此后的知识树会不会被点歪呢？欢迎你也同哲学家们一起参与到对这个大问题的讨论之中，他们的看法发表完了，现在轮到你来发言了，请在视频下方评论区投出你的一票并发表你的看法。